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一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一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一级考试。HSK 一级听力考试分四部分，共20题。请大家注意，听力考试现在开始。第一部分，一共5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很高兴，很高兴。看电影，看电影。现在开始第一题。一，打电话，打电话。二，三个杯子，三个杯子。三，不说话，不说话。四，在学习，在学习。五，桌子和椅子，桌子和椅子。第二部分，一共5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这是我的书，这是我的书。现在开始第6题。6，我的名字这样写，我的名字这样写。七，这里面是什么东西？这里面是什么东西？八，中午我们在饭馆吃饭。中午我们在饭馆吃饭。
酒。请喝茶。请喝茶。十，我女儿今年18岁，在北京读书。我女儿今年18岁，在北京读书。第三部分，一共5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你好。你好，很高兴认识你。你好。你好，很高兴认识你。现在开始第11题。11，谢谢你来看我。不客气，好点了吗？11，谢谢你来看我。不客气，好点了吗？12，你们3个都是中国人。是的。12，你们3个都是中国人。是的。13，你的小狗多大了？9个月。13，你的小狗多大了？9个月。14，爸爸，这个字你认识吗？哪个？下面这个。14，爸爸，这个字你认识吗？哪个？下面这个。15，我不会开车。没关系，我会开。15，我不会开车。没关系，我会开。第四部分，一共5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下午我去商店
我想买一些水果。他下午去哪里？下午我去商店。我想买一些水果。他下午去哪里？现在开始第十六题。十六，下雨了，他们坐出租车回家。他们怎么回家？下雨了，他们坐出租车回家。他们怎么回家？十七，他来中国六年了，很喜欢吃中国菜。他爱吃什么？他来中国六年了，很喜欢吃中国菜。他爱吃什么？十八，现在十点零五，我想去睡觉。现在几点了？现在十点零五，我想去睡觉。现在几点了？十九，今天我在火车站看见钱小姐了。她看见谁了？今天我在火车站看见钱小姐了。她看见谁了？二十，这儿太热，我的同学不喜欢住这儿。那儿怎么样？这儿太热，我的同学不喜欢住这儿。那儿怎么样？听力考试现在结束。